一只战争恶犬逃出了实验室，为了寻找它，公司派出了上千架无人机，可足足找了一夜，连根毛都没找到。杰克在集装箱里发现了它，狗子直接将它视为了敌人。杰克吓得撒腿就跑，开着摩托直接飙到了120码。见狗子没追来，他又折返了回去。突然，狗子出现在山坡上，一个饿虎扑食差点砸到他。还好他摩托开得溜，但狗子还是紧追不舍。杰克一个鲤鱼翻身，从山坡南边翻到了北面，狗子则是狠狠地摔到了地上。他缓缓地走向狗子，却发现他的身体被一根竹子贯穿。狗子知道自己丧失了战斗能力，就在他准备自毁时，杰克脱下了头套，还帮他拔出了竹子，这让狗子对他产生了好感，并且将他设为了安全。他向杰克的手机发送了修复指令，根据指令，杰克成功修复了狗子，还给他加满了油。杰克大胆地把他的嘴套摘了下来，不过狗子并没有咬他，还和他玩起了小游戏。突然，杰克的女友小美赶到，睡着的狗子突然惊醒，把小美设为了威胁目标。正当他准备对小美动手时，杰克赶到，及时制止了他。为了让狗子不再伤害小美，杰克把他的手放在了狗头上，瞬间狗子将小美设为了安全。俩人担心狗子被军方找到，他们决定找一个隐蔽的地方。正当杰克加完油准备付款时，躲在车后的狗子竟然把钱给付了，而且还黑入了取款机。俩人开心的嘴都合不上。接着他们找到了一座小屋，小美在墙上画起了画，这一幕也让狗子启动了激活程序，上边显示狗子有强大的杀伤力，还能和士兵连接，让俩人配合的天衣无缝。接着狗子头上就弹出一把钥匙，杰克直接按了下去，成功和狗子进行了链接。可小美的哥哥突然赶到，要知道他的哥哥可是经常欺负杰克的，这次他终于可以报仇了。